现古龙舞狮的魅力，传递中华民族的精神情感。龙狮作为中国传统文化的瑰宝之一，已有数千年的历史。它不仅是一种表演艺术，更是一种具有象征意义的文化符号。在云南省体赛场上也争金夺银，让我们共同见证一场精彩绝伦的龙狮表演。
声嘹亮，别为惧失败，让我们。